现在为大家讲解无情的 Tango 这一首舞曲的分解动作。来，重心左脚，右脚后拉点，您的右手叉腰，然后左手在您的右上方。好，预备的舞，总共有3个8拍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收回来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来收起来，然后接前奏。好，我们往右边做慢慢快快慢，然后1、2、3加4，来注意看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把你的左脚往后拉，然后你的右手在你的前面从上面慢慢的滑下来，然后转身面向正面，手90度，左脚侧点，来换边做1、2、3加4，一样的转向你的右边，把你的右脚往后拉，左手从上面慢慢下来，好，再转身向前面，手90度，右脚侧点，然后加上一个交叉侧点，前进2个，后退2个。好，最后一个是右脚往前踩，做一个弓步，来收回来，再拉到后面。这个是前奏部分，收回来接第1段。好，我们再做一次前奏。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前奏，慢2，快快慢，拉2，侧点，换边2、3加4，拉2，侧点来，前进交叉侧点回来退2、3、4，前弓步收回来后下沉3、4，前奏，来试试看。来，前奏，再一次。来，接下来第1段。刚刚我们前奏跳完，重心还是一样在左脚哈，收回来，重心还是在你的左脚，所以我们要往左边做一个退腾步，1、2、3。勾
点勾踏并回来，然后接下来把你的右脚往后退踏，顺便把你的腰转向左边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做2个扭并步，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来换边，右弓步左弓步，接下来再做一次第一段，然后后面那个左弓步右弓步不太一样，所以看一下。第二次，1、2、3，勾点勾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扭并2个3、4，踏点踏并点，右弓步3、4，左边臀部3、4，左弓步3、4，踏踏并，这个是第一段。右边左边跳2次，后面最后那个动作是不太一样的，我们再做一次。来，第一段，臀部2、3，勾点勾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扭并2个3、4，踏点踏点，弓步2、3、4，左边2、3、4，再一次哦，1、2、3，勾点勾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扭并2个3、4，踏点踏点，右弓步收回来，左边臀部3、4，左弓步收回来，踏踏并，这是第一段，来试试看。是彼日，雨水落袂停，看阮的心情，一片寂寞凉清清。若讲你目前，是啥人来造成？是你的大情，是疼阮的心。阮只有将爱来牺牲。来，第一段，接下来第2段。好，刚刚第一段完了之后，我们第2段直接一样的做一个 tango 手步，还一样的是右脚往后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勾一下，勾，再点回来，然后再看这里，右脚退，右脚进。好，双手摊开，顺便右脚画一个弧。好，画到后面之后，直接踩下去，做一个后沉，然后慢慢的起来，1、2、3、4，臀部6、7、8，左脚沉3、4，右脚沉3、4，然后接下来一样的再推一个哦，1、2、3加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然后接下来注意看，把你的右脚拉回来的时候，双手往上，再下来侧点，
好，然后再转身向右边。好，现在是左脚往后拉，就看后拉的时候是这样，然后勾。好，一样的还是左脚哦。好，再一次这个部分，再做一次。第二段的后面，1、2、3加4，踢2，拉后面，再踢，拉后面。好，收起来咯，收，开。好，再转向右边，一样的。好，换脚咯，换左脚。再双手交叉，勾右脚，勾左脚，转身向左边。好，现在还是左脚拉，嘿，然后直接往后退，1、2、3、4，踏壁，第二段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再一次哦。第二段，我们从探戈的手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退2，进2，画弧，沉，起来2、3、4， 3加4，然后同步1、2、3、4，下沉2、3、4，再沉2、3、4，然后接下来退2、3加8，踢2、3、4，再踢2、3、4，拉上来3、4，再拉，勾，退2、3、4，踏壁，这个是第二段。来试试看。从前面跳到第二段。是彼日，雨水落袂停，伴阮的心情，一片寂寞冷清清。若讲你目前，是啥人来造成？是你的大情，刺痛阮的心。阮只有将爱来牺牲，苦梦那年，爱无需要勇气，伊总是假假真真，予人看袂清，有情人用真情，才会来为爱失志。情路上来来去去，这敢是幸福的过程？今夜是彼日，雨水落袂停，伴阮的心
情深，才会来为爱失志。情路上来来去去，这敢是幸福的过程？情深，才会来为爱失志。情路上来来去去，这敢是幸福的过程？